各位亲，大家好，我是网络卖家大眼睛，我是网络买家小眼尾。网络购物人气旺，足不出户逛商场，在双十一的时候，我们的销售额就高达几百亿，所以我们再次推出了喜大普奔式的促销活动，叫做双十三。亲，我问你一个问题，请问双十一是11月11号，那么双十三是不是13月13号呢？好的，感谢我的这位脑残粉做出了如此脑残的诠释。双十三呢，就是每月13号的13点啊，全网秒杀，让我们血拼双十三。看，这是前不久我在网上订购的一件商品，在没交款之前呢，我先咨询一下，亲，在吗？在呢，亲，欢迎光临本店，我是客服大眼睛。前不久我买的商品已经到货了。哎，我想问一问这个产品好不好啊？啊，这个请亲尽管放心，本店的信誉度高达半颗星啊，半颗星。目前正在冲冠，我们向买家郑重承诺，不退不换不保修。把丑话说前面就没有纠纷了。这可不行啊，现在明文规定必须退货。哎呀，你放心吧，亲，付完款之后我还等着你给我们好评呢。这还想好评呢？啊，那我先看看是不是我要的东西。好。不对呀。怎么不对呢？我要的是神奇铠甲，这分明是兜肚啊。这叫肚兜。肚兜？肚兜 5S， 俗称叫神奇铠甲。这玩意儿有什么神奇的呀？当然神奇了，我们有两个标牌代表两种神奇的功能，请亲先把肚兜 5S 穿上，把第一个标牌戴在前胸。神厨啊，我看你不像神厨。我像蟾蜍。好说你癞蛤蟆，念反了亲，应该念厨神。怎么个神法啊？请问亲以前会做饭吗？不会。大点事儿。不会。你看这个人脸皮多厚啊，不会他还这么大声音。不，你让我嚷的吗？啊，我们下面就要看一看这位从来不会做饭的亲是如何烹制一道世界名菜地三鲜的。好，第一步，我们把洗好的土豆茄子辣椒放在炒勺里。第二步，点火。好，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厨神是怎样诞生的。何云伟开始颠勺，他越颠越快，越颠越快，这些食材在空中时不时呈现一字形。怎么上去了？哎，不动了。怎么不下来了？你是不是炒菜的时候碰了暂停键了？哪个是暂停键？拍拍一下你这土豆 5S。没用，使点劲。还没用。你这人太笨了，我替你拍。啊哈哈！这不就完了吗？哎，这些食材马上就要掉下来了，请做好准备，做好准备，接住它。好好好好好！哎呀，接住呀！朋友们，掌声在哪里？太神奇了！我问亲一个问题吧。说，超人最苦恼的是什么？超人，不知道。不知道，我来告诉你，超人最苦恼的就是电话亭太少了。为什么呢？因为超人要在电话亭里变身，现在通讯设备这么发达，很少能够见到电话亭了，超人没有地方变身，所以苦恼。现在不用苦恼了，贴上我们这个神奇的标牌，你马上就能变身。那么我试一试，我就贴上了啊。对。呼，好，请问亲，上面的风景怎么样？上面的风景太美了，就是有点凉啊。请朋友们上演，敌人向超人扔过来了水果武器，我们看看超人是怎么样应对的。动作还挺帅，大家看到了，超人就是超人，他不是正常人，急了以后跟正常人就是不一样。耶，还耶呢。亲，你打败了敌人，现在你是我们大家心中的 Superman，赶紧付款吧。不付。为什么？超人胜利了以后必须有美女陪伴。我们有美女啊。在哪儿呢？不但是美女，还是女明星呢，我们马上用逆风快递给你发过去。不但有美女，而且还可以包养啊。包养包邮。对不起，打错了一个字。既然有美女，让我见一见吧。马上就到你门口了。她在哪儿呢？马上来了。那我得捯饬捯饬。美女在哪里？我来了。海怪，
你才海怪呢。你是谁？我是姚晨。姚晨，救命啊！哎，亲，你还没给好评呢。